深夜11点，3位俏佳人准备前往大阪。早上了，第一站喝咖啡。通常这个封起来。哇！枯山水、竹头、肥厚石、巨石强森。巨石强森这一块吗？第二句，第一句在哪还不知道。他先热。哦，他先好，人家先。嗨。传说中的人面狮。Start。会，冰箱2个，床1、2、3、4、5、6个，浴室2个哎，有锅子，太棒了，什么都有哎，还有水，水啊，但有点不需要，水如果没有的话就完了。还有冰箱，哎，这跟我们饭店的一样哎，笑死。哇哦！我们应该在最高点。哎，对耶，已经过最高点。对啦，过了。啊，是哦，可恶。在这边没有介绍有。大阪什么？明狮海峡大桥哎，哪里是那个？那个白白的。哦，淡路岛哎，我们昨天从那里经过。
好大。银杏蝴蝶，也比较像银杏蜻蜓。赞哦，这样就有像蝴蝶了吧？看起来比较像坏掉的蝴蝶。哎呦，这一片就比较小啊。赞。